全球解析带您重点扫描国际 headline。我们看到路透社报道 ，Typhoon Kanu lashes southern Japan, South Korea。台风卡努袭击日本南部，还有韩国。Another storm looms， 另一场风暴即将来临。卡努台风逐渐北上，南韩预测将是有史以来史无前例的一种路线，它贯穿的是朝鲜半岛北上。暴风圈笼罩南韩全境，今天开始为期3天，为各地带来强烈的风雨。济州岛的南部呢都已经发布了海警了，而陆地也发布强风警报。而且呢，现在这当地呢有航班航至的停驶，原定呢在当地起降的487架的航班，就有69架是停飞，海上交通则是完全中断。釜山地方海洋水产厅、济州海洋搜查管理团要求船只要躲避，也是呢已经关闭了港口，因此在今天所有往返的客轮全部停驶，预计要到后天脱离暴风圈之后才会复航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卫报的报道。Chinese economy slips into deflation. 中国经济陷入了通货紧缩 ，as recovery falters and demand slows. 随着复苏乏力，还有需求放缓。台风杜苏芮残余环流发威，而中国华北、东北泡水灾情很惨重，加上了山东发生了规模5.5的地震，总计7月间，中国因为自然灾害造成的经济损失骤增至人民币有410亿万元，这大约新台币有1821亿元，超过今年1月到6月的经济的损失总额。而中国的农业农村部呢，在上周警告说，最近袭击中国的杜苏芮台风引发的灾情，可能会对中国的农业生产造成影响。尤其水漫中国东北3省黑龙江、吉林还有辽宁，这是中国非常重要的粮仓，当地的生产量等于是中国粮食总量的1/5，主要的作物有大豆、玉米和大米。因此，当中国华北跟东北大水为患的时候，有着中国北方粮仓之称的黑龙江、吉林这些地方呢，就深陷之灾，可能会导致于中国陷入食安危机。